大家好，我是校长妈咪吕之桃。各位亲爱的家长，孩子在您的心目中是什么呢？您认为孩子是谁的资产呢？是您的资产，还是国家社会的资产？您对孩子的教育采取什么样的态度呢？有一个朋友呢告诉我说，他在街上遇到了一个女校长的女儿，他看了非常诧异，因为这个女校长对她的孩子呢要求很严格，那对她的孩子期望很高。她的孩子一向也都温文儒雅的，非常温柔婉约的一个女孩。可是呢，她看到她居然是让一个看起来是很叛逆的一个男孩子，这个用机车载着，然后在街上狂飙。所以他趁着他们休息的时候把他们拦下来，跟这女孩讲说：“你知道你妈妈在你身上花的心血，你这样子应该是去补习，没有补习。如果让妈妈知道了，妈妈会多难过啊！你妈妈一定很失望的，还是回去好好的补习吧。”这个孩子跟他说：“阿姨，您不用劝我了，我知道我妈妈要的是什么。我妈妈只是把我当成炫耀的工具。她最担忧的是我考不上第一志愿，让她难堪。她根本不在乎我要的是什么。”这个孩子说起来，他在国中的时候有一个很要好的女同学，成绩比较不好，妈妈居然呢把她叫到校长办公室去，跟这女同学讲说：“我的女儿是要努力考第一志愿的。国中的孩子就是要好好读书，什么都不要做。如果你没有办法跟我女儿一起考上，一起努力读书，考台中女中的话，那你就不要影响到我女儿。”用这样的一个方式，让她这个女同学不要跟女儿在一块儿。为了这件事情，女儿恨死了她。在这个小女孩国小的时候，一切都是父母亲说的事，但是随着年纪越来越大，她越来越觉得不对劲儿了，所以开始产生了叛逆的行为。有时候我们想一想，我们台湾的教育，很多父母亲都是用灌输的，而少了一个引导孩子去思辨出什么事情是对的，什么事情是错的，而让孩子自己心里有一个价值观存在。我们往往就是灌输孩子这样对那样错，孩子没有自己的主张，没有自己的见解，我们总认为孩子小不懂事。可是实际上，随着孩子慢慢长大，孩子完全都看在眼里，他心里会感受特别深刻。他知道父母亲这样的灌输的教育，原来并不是为他好，原来只是为了让父母亲好炫耀而已。所以这个孩子呢，他没有感受到他母亲对他的付出，他只觉得父母亲拿他当炫耀的工具，所以他现在用离经叛道的一个行为来做一个反击。各位家长，这个故事可以提供给您做参考吗？